欢迎来到我们的百怪世界网媒节目，我是你们的主持人刘英子。今天的新闻内容精彩纷呈，先来看看中东局势的最新动态。美国务院证实，已经组建了一个特别工作组，专门监控中东局势的变化，准备在局势恶化时迅速行动，协助美国外交人员和公民撤离。特朗普的立场也在变化，军事与外交的角力正处于关键时刻，未来24到48小时将决定中东的命运，局势非常紧张。接着，湖南常德林里的烟花厂爆炸事件令人震惊。此次爆炸已造成9人遇难，26人受伤，影响范围广泛，超过1000户居民房屋受损。当地救援工作正有序展开，消防队、志愿者全力救援，情况十分紧急。灾情还在持续，当地政府正积极善后，民众安全第一，大家要保持警觉，做好防范。最后，伊朗与以色列的冲突再度升级。以色列对伊朗多地展开空袭，造成大量伤亡，伊朗也进行反击，伤亡人数持续攀升。美国官员暗示，未来24到48小时将是决定性时刻，是否进行军事干预成为焦点。中东火药桶的局势令人担忧，国际社会密切关注事态发展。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网络媒体报道，近期中东局势日益紧张，美国正积极组建一个特别工作组，专门监控中东局势的变化。这个工作组的主要任务是在局势恶化时，迅速协调后勤支援，确保美国外交人员和公民的安全撤离。美国内部的决策也变得越来越个人化和集中化，尤其是在特朗普总统的主导下，他根据每小时获得的情报，调整对伊朗和中东局势的政策。特朗普对伊朗的立场已经明显转变，从之前谈及外交解决方案，到现在强调美国和以色列的控制力，甚至在社交媒体上宣称我们已经完全控制了伊朗上空。在此背景下，以色列自本月13日开始对伊朗多地展开大规模空袭，导致伊朗方面报告有585人死亡，1326人受伤，局势的升温令人担忧，可能引发更大规模的军事冲突。另一方面，湖南常德林里的烟花厂爆炸事故也引发了广泛关注。根据常德发布的消息，爆炸造成9人遇难，26人受伤，并严重损坏了当地居民的房屋，估计有超过1000户家庭受到影响。事故发生在山州烟花有限责任公司，救援工作已经结束，但善后工作仍在进行中，当地政府正积极处理伤亡和善后事宜。这起爆炸事件不仅造成了人员伤亡，也凸显了安全管理的迫切需要，让人们再次警醒于工业安全的重要性。在这次灾难中，受损的居民房屋主要是玻璃破碎和门窗损坏，彰显出事故的严重性和对社区的巨大影响。CNN 报道，当前中东局势异常紧张，美国官员在白宫战情室暗示，未来24到48小时将成为关键时刻，决定是否通过外交途径解决伊朗问题或启动军事行动。特朗普总统正考虑多项方案，包括可能对伊朗核设施进行空袭，甚至考虑加入以色列的军事行动，但同时也对外交解决持开放态度。美国在中东地区不断增强军事部署，航母打击群已被调动，空中加油机频繁出动，显示出美国对局势的高度警惕和准备。南方家报道，广东怀集遭遇100年一遇的洪水，洪峰水位突破历史记录，达到55.22米，超出警戒线5.22米。面对灾情，怀集县启动了最高级别的防汛应急响应，全面实行5停措施，居民被紧急疏散，许多道路被水淹没，整个县城陷入一片水灾之中。救援力量迅速集结，消防、蓝天救援队等多支队伍展开抢险救援，冲锋舟穿梭于湍急的绥江中，救出被困群众。连续多天的强降雨造成严重灾害，政府投入大量人力物力进行救援和基础设施修复，确保人民生命安全。网络媒体报道，李国庆的再婚消息引发关注，疑似与前记者张丹红结婚，婚礼并于8月16日举行。两人关系早有迹象，李国庆曾关注张丹红的微博，并共同参加公益活动。张丹红曾是德国之声的副主任，曾因报道引发德国之声事件，被批评后转任经济部高级编辑，现活跃于社交平台，分享对德国社会和时政的见解。李国庆此前已宣布与俞渝解除婚姻关系，双方就财产分割达成和解，此次再婚消息也引发外界对其个人生活的关注。在网络媒体报道中，法国总统马克龙在七国集团峰会的最后一天，面对美国总统特朗普的公开批评，并未感到受到冒犯。特朗普在社交媒体上指责马克龙误传其提前离开峰会是为了推动以色列和伊朗的停火，并称马克龙总是出错。马克龙则淡然回应，表示这只是单一事件，他与特朗普的关系仍然良好，
并指出特朗普曾告诉他正努力促成中东停火，暗示特朗普的想法可能已经改变。马克龙还强调反对任何可能引发中东更大混乱的军事行动，表明他对中东局势的担忧与立场与特朗普的强硬政策形成鲜明对比。另一方面，四川资阳来凤乡书房坝水库的景象令人惊叹。由于水库水位下降，长达1000年的摩崖造像和石狮重新展现在人们眼前。这些古老的佛像和浮雕龛窟始建于唐宋时代，常年被水淹没，直到近期水位下降才得以重见天日。这一奇观不仅唤起人们对历史文化的敬仰，也为考古和文化研究提供了宝贵的实物资料。水库自20世纪70年代建成以来，虽然造成部分文化遗产淹没，但也让这些珍贵的历史遗迹得以在特殊时刻重现，成为当地难得的文化奇观。在网络媒体报道中，还有一则关于学生退货事件的温馨故事。来自山东曹县的商家反映，广东梅州一所职校的学生在演出后集体退还租购的古装服装。商家发现部分衣物有损坏，但学生拒不承认，还质疑7天无理由退货的规定。经过校方介入，学生最终结清款项并向商家道歉，商家也表示理解。此事件反映出学生为了舞台效果自发租借服装的心思，也提醒我们7天无理由退货并非无条件，学校和商家都在努力建立更合理的交易和教育方式，避免类似情况再次发生。同时，这也展现了校方在协调和解中的积极作为，传递出教育引导和诚信的重要价值。网络媒体报道，伊朗首都德黑兰东部的伊玛目侯赛因大学成为焦点。据伊朗新闻网站披露，以色列在18日发动袭击，目标疑似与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有关联的该大学。此前，从13日凌晨开始，以色列对伊朗多个地点展开大规模空袭，攻击核设施和军事目标，造成大量伤亡。伊朗随即展开报复，用导弹和无人机袭击以色列境内多个目标，局势紧张升温。此次袭击事件尚未得到伊朗官方确认，但引发国际关注，成为中东局势新变数。网络媒体还关注了特斯拉在美国面临的库存危机。报道指出，特斯拉不得不在交付中心外围租用停车场作为溢出停车场，存放大量滞销车辆，尤其是 Cybertruck。这款车型销售困难，尽管价格优惠，但销量比去年下降一半，导致公司不得不放慢生产速度，避免库存进一步积压。比如在密歇根州法明顿希尔斯市出现了一个未经设计的溢出停车场，引发市政府关注和争议。整体库存水平高于上季度，尤其是 Model 3的库存激增，超过3000辆 Cybertruck 滞销。这一局面在美国市场尤为严峻，反映出特斯拉全球销量放缓的压力。网络媒体报道中还提到苹果公司在专利诉讼中的重大胜利。美国联邦巡回上诉法院推翻了之前判决，免除了苹果需向 Optis 无线科技支付的3亿美元赔偿责任。Optis 指控苹果侵犯其 LTE 专利，但法院认为原审裁决中陪审团只是存在缺陷，错误的合并多项专利侵权问题，剥夺苹果就每项指控获得公平裁决的权利。这一裁决标志着 Optis 曾经要求的5亿美元赔偿被推翻，苹果在专利官司中再获胜利。Optis 仍坚持其专利的重要性，但法院的判决为苹果减轻了潜在的经济责任，为其未来的专利争议提供了有利的法律环境。网络媒体报道中，马克·库班对特朗普推出的499美元智能手机 T1 提出了独到的见解，认为这款手机的盈利重点并不在硬件本身，而是通过内置加密货币钱包和交易平台赚取手续费。特朗普家族在推广自己的加密货币美元 Trump 和稳定币的同时，还在积极布局比特币和以太坊的交易所交易基金 ETF， 显示出他们在加密货币领域的野心。库班指出，特朗普可能通过交易费、商品预装以及相关平台的收入获得持续的利润，而手机的制造地点虽然声称在美国，但分析显示很可能在中国生产，这也反映出其商业模式的复杂性和全球化布局。网络媒体关于蒋介石带走台湾的高官太太们的故事，展现了战乱年代女性的命运与坚韧。王玉玲作为张灵甫的遗孀，虽在台湾未获应有的照顾，却凭借智慧在美国重新开始新生活，成为华人社区的重要人物。叶霞宅则在台湾经历了从特务到教育者的转变，她与胡宗南的深厚感情和人生的巨大转折，彰显了她非凡的坚韧。蔡若鼠的悲剧更令人动容，她在战乱中坚信家庭，历经苦难后等待丈夫归来，最终选择以生命结束自己的痛苦。
这些女性的故事，折射出那个动荡年代中女性的勇气和不屈，成为历史长河中难以磨灭的记忆。网络媒体讲述孙中山关于中国未来都城的宏伟设想，特别是他提出将都城设于伊犁的远见。孙中山认为，伊犁位于丝绸之路的战略要地，具有天山天然屏障和丰富资源，有潜力成为连接中亚和中国的枢纽，甚至有望使中国成为亚洲霸主。尽管当时交通落后，环境偏远，实际操作难度大，但孙中山的战略思想体现了他打破传统，追求国家长远发展的雄心。相比之下，南京作为都城，凭借地理优势和文化底蕴，成为当时最现实的选择，但伊犁设都的构想依然激励后人不断探索国家的战略布局。如今，随着中国向西发展的步伐逐步推进，孙中山的远见逐渐显现出其深远的战略价值，彰显了他超越时代的智慧。谢谢大家收看以上节目，这是我们的编辑团队为大家搜集整理的认为有价值的信息观点，但是并不一定代表我们立场，不作为任何行为的建议。欢迎大家为我们的节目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谢谢。